好，老板，你是鱼塘老板吧？来，老板在那。抄网那个？对，好，谢谢。哎，老板。哎，你好。是不是你们这儿有这么大的鲳鱼？有啊。好激动，怎么收费啊？80块钱4个小时。王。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讲啊。我没有乱讲啊。我们做生意是诚信为本，我们这是当着钓友面前放的，你爱钓钓，不钓拉倒，别在这胡说八道。钓，我来都来了，我不就是想开眼吗？回鱼怎么算的？回鱼2块。我去哪儿交费啊？那边交费就好了。我今天肯定能钓到20多斤的啊！看他底气十足。你能不能钓到我不知道，反正别人肯定能钓到。什么意思？就你这小丫头片子，小胳膊小腿能钓到吗？钓到了你也上不来啊。我就是想开眼，我又没说我一定要钓到。你这个塘子里边要今天能出1条，我都服你，老板。走，来，过来。如果有人钓到怎么办？有人钓到，借你的塘子开眼喽。今天如果有人钓到1条，嗯，你就给我当1天的鱼塘，给我打扫卫生。凭如果什么呀？没人钓得到，今天的钓费给你免了，渔获还给你翻倍。老板有格局，今天要出1条，我就留下来给你打扫卫生。你也过来钓鱼啊？哎，你好，老刘啊，你不认识他吗？估计你今天惨了哦。这里有这么大的鱼吗？谁呀？真的。兄弟们，我们今天来的比较早，位置选在打氧机前面，一会儿鱼放下来，我们直接开钓。今天我们的饵料就是这个大黑蚯蚓，八爷，好吧？哇，旁边大哥钓鱼配置挺高啊，有朝一日我也弄3个保镖站在后边，穿一身西服，打大黑伞。哎，怎么开钓了？哇，周鱼！兄弟们，旁边周鱼了啊！我们今天用一个鱼麒麟的烈火金刚2代，6.3米，走你！哎呀，小鱼，我要上鱼喽！现在我这个位置的养鸡还没有关，我这个漂子打下去之后就走掉了。看，钓鲳鱼要打窝，用的是什么？花生豆，炸！恭喜大哥连中2竿无效鱼种！大哥我走了，我可不跟你在这抽花莲了，我去对面了。兄弟们走，我们先带一盒蚯蚓过去试试。给个蚯蚓我钓一下行不行啊？可以啊，那你钓到的鱼分我1半喽。可以，可以我就给你，不可以就不给了。我都没钓到鱼。有点看不清漂啊这边。大哥，钓2条分我1条的哦。怎么我过来了，你们没口了？我避鱼吗？这个游戏打的把这一条阿给打闭口了。终于了！大哥，快给我插一下开口。我也有人不咬人？这个是我的，谢谢。小区下户。哎，大哥，你这个是第几条了？第2条给我。刚刚用我的蚯蚓钓好用吧？还有没有啊？我可以再给你蚯蚓，但是你得把这条鱼给我了。那我就不客气了啊，大哥，送你报户啊！一会儿我再给你送蚯蚓。哎呀，1条。没事，你拿，下货了，兄弟们啊！对，你再拿一个，没事，你拿。我没有了吗？还想骗我鱼？不想跟我合伙了对吧？友谊的小船说发就发了，现在都不理我了，这么快就不是好朋友了，因为1条鱼。终于，嘿嘿，漂亮小顿口，我给它飞回来，走你吧。终于，哇，这有1条鱼，鲳鱼，漂亮，走你，点一下，再来一口。终于，给大家助兴啊！妈耶，我回线要掉了。终于，我突然感觉他们好开心呢。哟，差点把我拉下去。哎，这个不小。没有人给我抄鱼，快帮我抄一下，快吧！漂亮！哎，这个不小。兄弟们，快看这个大鲳鱼！我们此时此刻悄悄地扒开它的牙，长得不是特别齐啊，这个牙。来，下户，这个不小。当别人跑鱼的时候，我好开心啊！这种人是不是道德不太好？我一直觉得我好像挺没有道德的，我叫得那么大声。黑漂了！周瑜，为什么我们是小的？哎呀，快走啊！我不看我的。这是小的。我还在那看，我说这也不大呀。妈呀！
鱼桶当定了吧？好大呀，兄弟们！到鱼桶喽！哇塞，这个鱼好大呀！虽然不是我钓的，但是我好开心呀！要给老板太太搞卫生了。多少？30斤，30斤，30斤长网6斤2两。你不是说请全团喝水的吗？多少个人就点多少瓶水，我给你付钱。点好了，确定是不是？就是不要免费的。服不服？不服。不服，干！卫生可以打扫，但是我不服。现在不服，明天不服，以后也不服。一会儿结束的时候把鱼全部回给我。来，全场喝水，来！啊，要谢我们王大美女啊！啊，你自己也喝一个啊，安慰一下自己啊。35斤。35斤，老板呢？这个你回多少钱？回2块。我2块2，大哥。回给王总。2块3。2块5。好，来，再加一点，再加一点。不涨了，再加。我就2块3。来，老板太小气了。合作愉快啊！88块8毛8啊，大哥一路发。啊，谢谢。老板太小气了。嘿，不要紧，全堂的鱼今天我全收，回给我，回给老板。肯定回给你啊。2块5啊，上秤。52块5，来扫码。不用了，送给你了，大苗。哎，你平时也送给老板吗？老板，你都没有这么好的待遇。哇，大哥送了我50多块钱的鱼，谁回鱼？快点！37斤啊，99块9毛9啊，长长99。好，谢谢。28斤啊，70块钱，来。再加那条，还有那条24斤的。那个大的鱼你都放塘里边去了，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你不给钱的？我收的，你把那个鱼拿过来。那个鱼都回塘了，我给你回什么鱼呢？70块帮啊，我回那个。喜欢这样。还有没有回鱼的66.8，67斤啊，168块8毛8分钱啊，大哥。谢谢老板。谢谢老板帮我倒鱼。兄弟们啊，这是我们在鱼坑收回来的272斤鱼。上岸这个东西不一定要靠钓技，还得有点脑子，知道吗？饭店我们联系好了，照单全收4块钱1斤，反手我就挣了几百块。走，兄弟们，小家可爱跟我一起去饭店搜鱼吧。